多久没有打开它了？那个被遗忘在房间角落，承载着时间记忆的时光胶囊。小时候的学生厅，家人出游的照片，偷藏的糖果，42分的考卷，电视机的遥控器，前女友的卡片，全都完好如初的沉睡在托友工具箱里。托友一体成型的钢制设计，经常的守护着过去的美好记忆。表面特殊的烤漆处理，仿佛烙印着精华的青春岁月。将它上锁，让回忆永远留存。如果当初没有上锁，偷藏的糖果就会被妹妹吃掉，前女友的卡片就会被前女友发现，电视机的遥控器就不用买第3只了。对，妹妹也藏了1只。托友工具箱不仅仅是装东西的储物箱，更是承载着每段记忆的时光胶囊。